直觉啊，哎，我金黄色的毛啊，绝对会淘啊呢。啊，咱是扯去淘铁灯啊，人一般家庭拢有一些直觉嘛，对不对？还是满山遍野的种原始森林哦，起码是光秃秃。你话那个金金你看，不知？你有看金金在看对刷对面刷去，拢嘛个光秃秃嘛。哎，是刚才是刚才不是，它种原始森林，所以你我可以看水嘛，别水啊。好，那我是有兄，我个劝告，因为吼。我像我是在这个台北县的山区有住的这个住家，当时哈我是要申请扩这个做增建阳台哈，还有一点点扩建。那所以呢，我就我问建筑师公我要安怎，伊就甲我讲，我要申请结构技师的签证，我要申请水土保持的签证，我要申请大地技师的签证，然后我要这个申请建筑使用执照，所以我就申请四项，老师讲上不只要顾，好，然后呢，后来他跟我说这个一定会过，因为我的容积我的建壁都够，然后我这个如果这签证都没有问题，那就会过这样子啊，所以后来当然也过了啊，我就后来是因为有那个什么李纨被拴记五郎条例去给他弄啊嘞，好，那么我的意思是说，那如果是刚刚讲的这个啊清境这些民宿很多都是违建啊，好啊，还有他申请的时候，他就不是要做民宿啊，或者申请在那个山坡地，大家刚你刚刚讲啊，30%的就不能给啊，为什么会给呢？你想讲，咱一般人退休哈，想讲哎找个风景优美的地方享受那个退休生活，那我们在解决比较乡下，有点坡度，其实你就会碰到山坡地，因为我们在台北市区或者都市地区哈，你就要变更使用，你就要建筑师签证，其实第一个费用很高，好，第二个。还有一些繁琐的过程，好，可是你要去整卡地条山坡地，那个是非常非常严格哎。你讲各位叫结构技师，对，你刚刚讲阳台地都要叫结构技师盯上几遍啊，对，其实它的规定是非常严，甚至有点过度苛刻，哎，可是你弄个阳台为什么要水保技师？需要大地技师？那个整个山坡地开发的人在去救，就要比书来签，对，比照这样办理，你要去找乡下，你不敢去记清楚，哎，这个太困难了，嗯，所以你想想哎。干脆卖和卖庆啊，比较干净一点。哦，卖庆的就是了。这是二法逼人这样做，可是这法律是有原因的啊，它就是要保障安全。对，它要保障安全，就在这权衡之中。所以说，清境是个非常非常特别的地方。哎，一头去进入魔冠。魔冠啊，大概欧贝 key 啊，欧贝 key 其实台湾人是很妙的，他可以把它盖得很漂亮。魔冠那个啥，使用执照怎么发的？这中间就有过程的，他一定是有的是连使用执照都没有嘛。那有使用执照，就大家讲说一定要竣工勘验嘛。对。哎，竣工的时候确实到底是不是长这样，不知道。他是不是过程中先拍了或怎样，或是说做了二次施工？这中间有太多油水了。这中间有太多油水。那大家也愿意配合嘛，因为你正式去请找那些四大技师来签证，对，你的花费更高了。我估计的较早有一个建筑师吼，已经中风啊，躺在病床上，就他业务是最多的，因为两个人在体验就看病啊。哦，这个是过去确实我们建筑界就是有这种状况发生啊。哦，所以这个东西他们有非常非常那样，我看得见就随便干就对了，他快死了，告诉他两亿官也没办法执行，他快死了嘛，对啊对啊对啊，拿钱就对了。这思维你起码应该不是行李箱会损哦，嗯。是你要不要中风啊？他现在是生意最差的时候，因为他会看，因为他上了哇哇哇。大部分的建筑师都还是很专业，因为这东西会面临刑责的，对，啊，面临其他，我刚刚说附带责任嘛，连带责任，其他结构其实没有算对，你也要跟着被抓去关呐，对，所以这个是因为我们有怎么讲，有很高的责任压在身上。可是他不会来找你啊。其实我知道处理这种事情很困难，因为你有业者生计的问题，你还有大量观光客产业要依附他生存的问题。李鸿远说这政治问题，其实我也同意。我也讲哦，你现在说政治问题，你敢就地合法？业者听到安尼当然嘛未爽，但我要讲的是讲，有一天那搬山的时阵，死偌济人的时阵，看上面附近，那是什么问题？李鸿源会说是江宜桦的问题。李鸿源在 TED 的演讲，你有没有听到陈老师刚刚讲了？开始裂缝了，因为有树啊，有迄个啥，迄个金丝猫，金钩猫，金钩猫，这个金钩猫，开始想到金丝猫。好，有树啊，有金钩猫，所以伊袂变，好，伊水土保持，迄个啥，割掉嘞，金马拢无，金马是拢总无啊，啊，拢总无啊了，开始裂变啦，啊，伊讲雨若大，就会崩。
你他当当，你那怎样当起好一万？而且咱今麦气象异常哦，东西又没有平均雨量没有改变，可是都是集中在那种豪大雨，瞬间豪大雨哦。那一年平均雨量那就免惊嘛，伊都拢一年太阳天都无得落，啊，一路就是五个月。李鸿源现在的意思就是讲得很明白嘛，只是他没有把它讲得白话。他意思就是说，发是你当时南山县政府那群官员发的，那些官员你们既得利益者也都拿得差不多了，然后现在要我来解决这个问题，那是不是你江宜桦，你叫我解决，那你有本事你解决啊？这是第一个，我想要把陈老师的话讲明白。那第二个就讲到，就是说陈老师还提到了，就是说哦，哎，帮蕊，因为他有被损这样子。观众朋友。这应该要把庐山温泉都一起讲进去。我跟大家分析一下，两个都在仁爱乡。刚刚老师已经讲了，他不是去玩过国中的时候，庐山温泉也好，清境农场都在仁爱乡，只是不同村而已。他们现在，你现在去看今天的报纸，他们都面临同一个问题，就是过度开发可能会造成大规模的走山。美人姐问陈老师说啊，什么时候？陈老师也不知道，因为他也不是诸葛亮，他也不知道，但是他却讲了一句迟早会发生。难道庐山温泉没发生过吗？庐山现在就几乎已经变成废墟了。那我现在讲，这民众的看法是什么？潘姐，中午我再猜一句。你说，我讲吼，咱哦，所有今仔日的安全哦，拢是用人命换来的。你知影吼？因为我嘛是山顶嘛，迄阵这脚拍落来，为什么刚好发生林肯大军？好，林肯大军就是帮山鬼也是那啥，对西哈济人嘛。对，所以大家开始对那种山坡地的建筑开始重视啊。好，那所以我们那个地方，你知道吗？我买那个房子吼，我两年了都还没有动工，他说执照下不来。当时大家很害怕，然后就是那个建筑安全特别重视啊。对，我讲你请庐山。不是庐山那个清境农场这样，我跟啊，搞不好哪一天又用人命的代价又换来，然后大家又开始推责任了。对，所以民众我刚才讲到一半，民众很多一般接受到访问的时候，他们都说不会啊，我觉得这边好像还好，还蛮安全的。民众不懂啊，你去买林肯大郡你会懂吗？对，他们不懂的是在于说，因为陈老师在看的时候，他看的那个 mega 是说那边已经有裂缝，而又少了那些树木。对，那。我们校长在看的话，他看到的那个美角是说，这些建筑物他可能在二次施工的时候呢，他只考虑到美观，没有考虑到本体建筑的安全性。观众朋友，你听到这里吓到没有？这两个相加成，地不安全，盖随便盖。是伟，你捌去遐住过无？有啊，啊你住对景。这卖讲啊，就是讲你去住的时候真的是很舒服很漂亮。可是我说你要谁去住啊？比如去徛都好，那个用钢骨把它撑起来，那个感觉，其实晚上会睡不着。哎，所以就绕到后面去看一下。大哥，所以这种区域我这样讲，它应该是属于那么漂亮的地方，我们都很赞成说有一些开发，但应该是低密度开发。对，低密度开发啊，你不转的时候再开发。我还讲一个哈，其实大家其实不知道，我们刚才讲那个马路的。右边呢是属于那个周水溪啊，那水源保护区呢。对，照理说是不能开发的，不能开发啊，但是有开发对不对？有开发，它下面就是那个万大水库啊。开发多少号？你看啊，路的这边拢是啊，拢是水所以万大水库整个都毁掉了啊，最严重的淤积，最严重的淤积啊。所以另外一个问题啊，来先休息。老师再讲下去，万大水库叫做壁虎哎。你看，水源保护区进来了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个哈，这也是跟关乎台湾的环境嘛。环保署长沈世宏啊，咱炮轰陈菊要站出来讲清楚，好，说这个啊，到底那个海放管三年啊，你知无？哦，这个国营局政府你敢唔知？好，来电话。其实我们刚刚谈清境，现在谈后境溪嘛，一个山一个水，这两样自然的地理大概占台湾面积80%，所以我们要很重视山跟水哦。高雄起建户立功，已经把争执的焦点，我看到沈世宏有点角色错乱，一个人刚刚变奏变成日月光的辩护律师，因为一起环保署长，今天放毒水的叫做日月光，不是高雄市政府，哦。啊，嘛不是单叫，啊，你那也可以没单叫。他现在争执的说，啊，那个海放管明明是你准的啊，那你为什么你现在说人家是暗管？好，现在争执在于说那个海放管是暗管还是明管？这个部分我们先不要谈，我觉得这个有点转移焦点了。重点是你污染了没？日月光有没有在后进溪里面排放废水？有。这个废水有没有超标？有。日月光是不是累犯？是。这三个原因就足以构成高雄市政府让它停工了。有没有暗管？那个海放管你准不准？我觉得那是另外一回事。好，
如果这三个原因已经构成高雄市政府让可以让他停工了，那沈世宏你在骂什么？嗯，你为什么要叫人家要谨慎？高雄市政府还不够谨慎吗？给他十天的申复期。嗯，好，我们现在再来讨论这个案管，这个案管就有趣了。沈世宏昨天提一份公文出来，啊，一提公文吼，跟高雄市环保局提出来公文是同一份。嗯，可是两个人对公文的解读不同，解完全不一样。嗯，沈世宏说，瑞光当初申请的时候，你高雄市政府回文是告诉他说，请依加工出口区处理办法，去处理就对，也没有说可以或是不可以。好，那沈世宏说这样你表示你就准了嘛，所以这个怎么会是案管呢？人家有告诉你啦。可是高雄市政府环保局说，你日月光 K 七厂当时有一个出这个废水的处理计划，那会有一个紧急措施。你 K 七厂载明的紧急措施并没有海放，就是停工。或是把这些污水集中之后运到 K 十二厂，交由 K 十二厂的污水处理设备去处理之后再排放。嗯，只有这两个方法。对，海放不是你的紧急处理措施，所以我从来没有准过你海放啊。嗯嗯嗯。好，所以变成一份公文，两个单位它有不同的解读。一开始当初在骂日月光的时候，骂的狗血淋头嘛。对，我也骂过，我也骂了。嗯，我把张前生讲到说什么，就是讲到他就是很无耻啊，这样。我那时候都骂。那结果后来呢？张前生回国了。回国之后呢，我本来以为他应该会就是说会很愧疚啊，或什么。可是他很硬，因为什么他很硬呢？我是从肢体动作去解读的。当时他说他要道歉，那他站起来。那一般人我们道歉再怎么样都有差不多45度以上，他只有15度这样子，代表就是说这是做个样子哦，这样就好了。然后这样子之后，他是不是坐下来？他那时候拿的稿子是这样，当他坐下来的时候，还没屁股还没有坐到椅垫上，他说：“但是就来，但是哈，但是你看到这么细，对，为什么他会这样子就但是？因为他要赶快辩解。好，那他辩解，他讲说，他讲到两个，我们绝对没有故意排放废水，没有故意哦，林皇兄你要听清楚哦，没有故意哦。因为高雄市政府说他蓄意嘛。对，第二，我们绝无涉案管。我就在想。你怎么那么有把握？隔天环保署沈世宏出来讲说日月光没有涉案管的问题。嗯，我就觉得怎么他们消息是这么的廉洁。我怎么这样，各位，对，我讲话要小心。到底有没有涉案管？目前环保署几乎是以背书状态说日月光没有涉案管，那这些都是合法的。我为我讲的话负责。好，最让我最后讲完，大家想不想听听陈菊最新的回应？陈菊说，大家听哦，我听了，我觉得真是大快人心，我真的觉得沈世宏跟他这样一比哦，沈世宏你紧张哦，就没担当，就没架子。陈菊说，环保局一定会凭他的专业以及他的一本初衷，以最快的速度，最严谨的态度来处理这件事情，这样就会停工了。为什么？管你案管不案管，那很重要吗？后劲期已经起泡泡了，不停工 ，K 七、K 五、K 十一全部累犯，为什么不停工？好，那我再问这个中博，大家一起来思考哈。一个环保署长去质疑高雄市环保局为了厂商讲话，他的立场是什么？纸怎么写？显然他跟日月光站在同一边啊。环保署长不站在环保的立场，他去帮业者讲话，他到底是谁？啊，报纸解读说，没有，他的意思是说，你高雄市政府为什么三年来你都没有好好处理这件事情，让他污染成这样，这样算是帮业者讲话吗？高雄市政府有处理啊，三年来他们罚了多少次？对啊，他认为他的海放标准有两套啊，造成污染啊，他重点还是在污染啊，但是感觉是在。